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Today's episode will be presented in Chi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Alexis, also known as Vietnamese, Bulgarian, Chinese, Czech, English, French, German, Hindi, Hungarian, Indonesian, Italian, Japanese, Korean, Malay, Mongolian, Persian, Polish, Portuguese, Punjabi, Romanian, Russian, Slovenian, Spanish, and Thai. Hola y un cálido saludo, entusiastas televidentes. Mi nombre es Antonella, desde Santiago en el pintoresco Chile. Chile, en palabras del ganador del premio Nobel chileno, Pablo Neruda, fue inventado por un poeta. Este hermoso país se encuentra a lo largo de la costa occidental de América del Sur, muy parecido a una cinta estrecha en apariencia. Se extiende entre el océano más profundo, el Pacífico, y la cadena montañosa más extensa, los majestuosos Andes. Su impresionante paisaje contrastante y su profundo patrimonio cultural han convertido a esta tierra en un destino único para visitantes de todo el mundo. Es un placer compartir un vislumbre de nuestro espléndido Chile con ustedes. Deseamos que disfruten amor, paz y tranquilidad siempre. Durante más de 3 décadas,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ha iluminado nuestro mundo con sus enseñanzas divinas. Una maestra totalmente iluminada imparte el método Quan Yin de meditación a aquellos que desean descubrir inmediatamente la naturaleza de Dios interna y alcanzar en una vida la liberación eterna del ciclo de la transmigración. El método Quan Yin ha sido practicado por todos los maestros iluminados, tales como Buda, Jesucristo, el profeta Mahoma, la paz sea con él y Guru Nanak. Ella enfatiza que si siempre recordamos a Dios, ofrecemos servicios interesados a otros y seguimos las leyes del universo, alcanzaremos nuestro potencial más elevado como humanos y comprenderemos verdaderamente nuestro propósito en la Tierra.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es un extraordinario ejemplo viviente de compasión, enviando frecuentemente asistencia material y financiera, además de amor, a los refugiados, los desamparados, las víctimas de desastres naturales y a otros que necesitan ayuda. En el 2006 recibió el Premio Guzi de la Paz, considerado el Premio Nobel de la Paz de Oriente, y ha sido honrado a través de los años con otros numerosos premios y galardones por sus excepcionales obras filantrópicas y humanitarias. Una verdadera voz para nuestros preciosos amigos animales. Ella promueve la pacífica y amorosa dieta a base de plantas y prevé con el despertar de la humanidad hacia lo sagrado de todas las vidas, un tranquilo y glorioso mundo completamente vegano, donde los animales y las personas viven en dichosa armonía. Sus iniciativas para difundir la tendencia vegana son diversas y han incluido la distribución de volantes de vida alternativa,
la cadena internacional de restaurantes veganos Loving Hut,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además de hablar regularmente con influyentes líderes de gobierno y medios de comunicación y participar en conferencias televisadas sobre el cambio climático, tanto si somos conscientes de ellos como si no. Sus esfuerzos han tenido una enorme influencia sobre la conciencia mundial del estilo de vida amigable con los animales y de cómo esta benévola forma de ser puede traer paz duradera entre las naciones a la vez que salvamos nuestro planeta del cambio climático. A lo largo de los años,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ha viajado por todo el mundo, desde las Américas hasta África, desde Europa hasta Oceanía, y ha ofrecido cientos de discursos al público y a sus discípulos sobre una variedad de temas espirituales. Hoy somos bendecidos con la presentación de una de estas reveladoras conferencias titulada El secreto de las pirámides, parte 2 de 2, en Entre la maestra y los discípulos, dada en chino el 4 de junio de 1995, Hsihu, Taiwán, también conocido como Formosa.继续讲下去，会不会太热？上师傅那个刚去那个服装区回来嘛，刚好在意大利嘛，经过法国啊，那个靠近那个法国沿海那个，我告诉你们过那个很漂亮，很干净，很高级那个地方啊。我在那边住了6年正式了，然后常常有那个司机来开车给师傅啊，然后常常因为教他等啊，所以就请他在客厅那边等一下，有时候我不能马上走，或是走回家，然后再出去，我是他早一点来，就请他在那边坐，然后喝东西，哦，然后吃一点东西，有时候反抗时间了，哦，他就非常感动，他说从来没有人这样对一个司机啊，我说为什么不行呢？ 有时候我们出去吃饭啊，顺便他也一起吃了，跟客厅的人一样。我说我们两个做工作不同而已啊，有什么不你不能跟我吃饭呢？他说不知道，不过从来没有人啊这样子对待一个司机，带到客厅里面，然后给他东西喝，给他东西吃的，他很感动啊。这个我说这个我们是平常的啦，是吗？这个顺便讲给你们听啊。然后这个司机啊，他是非常那个严格的一个人啊。 他意思道德很高就对了。有一次嘛，因为那个有一个地方叫莫纳哥，好小啊，没地方去啊。有一天我说：“哎呀，我要回家了，闷死在这边没事，这样很漂亮，不过也没什么。”他说：“哎呦，有一个地方很漂亮啊，有一个跳舞的地方，我带你去。”我说：“跳舞我不想去哦，我不喜欢。”他说：“卡拉OK啊。” 我说我不喜欢去那边，我还好从来没有去过，以前自由了，年近的时候一两次了，啊，认识你们的以后也是大概一两次跟你们跳舞，我是没有跳舞，大概是跳了有了，不过在这边啊，然后也有出去一两次，也许这样刚好跟谁去，然后坐一坐这样无聊，然后看大家跳来跳去，然后无聊就回家。我说我不喜欢了，我不喜欢那种地方，别带我去了，有没有别的地方更好的？不过那边也很小啊。 哦，戏都看过了，海都看光了，啊，天气又很冷，又不能每天跑到海那边去，所以我说没事哟，不用，没关系，我不去卡拉 OK 那边的，我不喜欢那种地方，我又不会跳舞，我不要跳。他说不是这个地方不一样，很漂亮，很漂亮，很高级的，皇家的什么高级的人都来那边了、啊，你不用跳没关系，那边很漂亮，有一个什么日本园，什么湖，什么就叫你湖，好小，<笑>那边很小。啊，那下面一定也很喜欢。好，他就带我去，我说好吧，好吧，走一走啊。那带几个那个部下一起走了，三四个我们的那个方便的照顾人员呐、啊，实则了，一起走了。后来。 因为抽烟太多，我们也受不了了，我也受不了，我就出去了，带大家一起出去，在园外面坐，只有那个时候很冷，只有我们几个人，5、6几个人坐而已。后来看我们出去了，哇，大家又出去，那么冷也出去外面了。
我已经讨厌在里面抽烟了，他们看我出去，一大堆的人一起跑出去，又在我旁边抽烟，一模一样。然后就围围绕绕了一次，问哪一国的公主啊？这个不是正式的节目了，我不是要讲这个了，那个精彩是在后面了啊！慢慢来，拍手太快了啊！后来呀、啊，这个也没什么了，我们都不讲话了啊，我们不讲话，我们说哎呀，我们来这边玩嘛，我们就观光客这样子就好了。我禁止他们不能开口，不能说我是谁。不过后来慢慢还是露出来，什么天堂、地狱、涅槃、娑婆世界，怎么业障、轮回，什么一大堆那种哇，嗯。后来坐一坐以后，就他们都过来了。但里面呢是比较黑，看不到什么。一出来那个外面有月亮很亮，里面他们就点蜡烛而已，看得到。不过你们知道卡拉 OK 都是黑黑的，然后就出来大家都看得到了。哦，有几个人穿那种衣服你知道吗？好像你们挂吊床在身上一样啊，别的都没有。大概那边他有练习那种身体的那个什么热气啊，有没有？你们知道西藏那边他们练习有热气有没有？冬天就不穿衣服有没有？然后坐在河边呐、啊，然后套那个布在那个冷水冰水里面铺在身上，看谁晒衣服比较厉害，记得吗？记得是我讲那种故事吗？啊，就不要再讲了哈。OK， 那也许这个女孩子她也是从西藏看过来的。是因为他在那边不穿衣服习惯，来这边看到人家穿衣服多，所以他随便铺一个吊床上去这样。你们知道吊床吗？如果你们没有衣服穿的话，我们里面有很多观音布，不要铺吊床上去，听懂了没？嗯，好，真正的是一个吊床啊，我不骗你们。我不是说谎给你们好玩，不是，它里面是有穿内衣的，然后外面铺一个像吊床一样这样，不是人家去捕鱼那种网，知道不知道？真的这样子，全身都这样套，整套的。哦，我那个司机啊，他在那边眼睛睁很大，嘴巴睁更大，他说：“哦，天哪！”怎么会有这种女孩子来这里？哦，她在那边想骂人呢、啊，她很生气、啊。我说：“哦哦，哭掉啊！”我说：“请凉下来。这边是人家跳舞的地方，你不是跟我说这边是卡拉 OK 吗？啊，这边人家是来跳舞啊，就随便乱疯啊，乱怎么样，乱放松自己啊，懂不懂？啊，什么都敢做，这种地方当然什么都发生。你干嘛那么大声啊？”她说。不过这是太过分了，他才23岁而已，那个理想还很高，你们知道吗？我在那边一直在那边一直啦啦啦啦啦，在他现在不大声了，因为我拜托他不要给人家不要给那个女孩子丢脸了，害羞了啊，他穿这样是他的事情，你不要看就没事了啊。而且也许因为他的先生喜欢，我跟他讲啊，我说你不就你是男孩子你也懂啊，有时候那个他的男孩子在旁边嘛，也许他的先生喜欢他这样转啊，他就为了他先生高兴他这样转，那关你什么事啊？哦，不过他还凉不下来啊，他在那边一直骂那个人，骂那个女孩子啊，他还想跑过来把他轰出去又是怎么的，他觉得好像对我不好意思啊，因为他知道师傅好像他有闻到师傅是书什么，他来有吃嘛，他就知道师傅也许不喜欢这种东西，而且我已经跟他讲过，我不怎么，我对卡拉 OK 跳舞没有很大兴趣了，我不是排斥什么，听懂不懂？我不讨厌，我没兴趣而已，我很不去，我不去那种地方，没有兴趣，我不想去那种地方，不是讨厌。不过他不知道啊，他因为介绍的很厉害，他说这边很高级，很高雅什么的，都是王家的总统什么来的，然后来就看到那个。王子不是看到王子，又看到王子，他说那边王子会来啊，结果看到王子而已，所以他就很生气啊，他怕我那个
他怕我看不起那个卡拉 OK 那个地方，因为那个真的是属于王家啊，属于政府啊，很高级的人来，没错了。嗯，不过他也没，这个也是谁都可以来，没有禁止说，不皇家就不能来啊。他是王家的，他也可以来啊。然后他就觉得大概丢脸了，那个时期了，觉得对我不好意思，所以他才更生气那个女孩子。他说那个女孩子是很地气的，怎么会这样子啊？怎样怎样，那种妇女啊，怎样怎样的妇女哈、啊，那是什么妻女什么，他讲了一大堆，很难听就对了。我说哎呀，不要再讲了啦，那人家有自由权利啊，他跟你一样有钱啊，那进去买东西吃啊喝啊，他赚什么他的事情，如果这边的主人呢、啊，不管他啊，不骂他，不赶他出去，你就不要讲人家这样啦。啊，没有关系，对我没什么。他说他不好，对我不好意思，那这样对不起我。我说不用啊，没什么要对不起的。嗯 ，OK， 那个是一天。第二次哈、啊，因为那个母亲节什么那边呢，我认为那个母亲节了，然后我好久没有看到那个，我就自然他就请我再去什么地方啊。刚好那天是师父生日嘛，啊，他刚谈起来，然后我就说，哎呀，明天是我生日，说啊，那我们跑到那个卡拉 OK 再庆祝一下，所以他也很喜欢这样，而且他很喜欢黏师父啊，他喜欢黏我们那个团体啊，他不是徒弟，他突然间好喜欢啊，啊，每天都不去的话，他好像很怪怪，他打电话问你今天要不要去，我已经跟他讲过好几次，我要的话我会跟你打电话。他就每天都这样子提醒我们要出去哪里哪里，然后他节目都替我排满这样，我不想去，有时候也不好意思，所以那天他说啊，刚好生日，赶快过去那边庆祝。我说我好几年没有庆祝生日了。他说为什么？我说因为哎，世界苦难太多了，我没有心情想庆祝是自己什么生日，没什么很重要，庆祝干什么嘛？等等哈。不过他就蛮开悟，他跟我讲说金柱不是为了你啦，为了很多人他们喜欢啦、啊。啊，我觉得我不好意思。我就觉得我输给他了啊。然后他那个什么喜欢的师傅那个意志力很强啊，又想带我出去啊，所以我们就出去了。不过刚好我认为那天就是母亲节，我们台湾就是母亲节啊。啊，他们送很多就母亲卡，都说好了，顺便这样子的话，带那些趁这个机会哈、啊，给那个法国的一些妈妈的可以来庆祝一下，哎，那顺便好，那我们就来了，那个法国的同修跟师傅一起来了哈、啊，那我们在那边呢、啊、跳舞什么的，唱歌的，哎呦，点蜡烛啊，吃水果了，喝美酒的香槟啊，没有酒的香槟，不是美酒香槟。等等等等，要很快乐哈、啊！哎，法国同学都知道啊。刚好那天那个女孩子又来了，今天专迷那天又跟没东西的啊。哦，我们这个司机又就面红耳赤了，这边想把他哄出去了，因为那个女孩子来，然后刚好他们都全都说师父的生日，事实上是母亲节嘛，因为只有他知道师父的生日嘛。啊，我没有说什么，不过一起来了，然后大家也知道师父生日，刚好来，就这样就写师父什么生日快乐了，然后他都就传下去了，传下去，然后那个女孩子也知道是师父的生日，因为那天谁都可以来喝东西，那个卡拉 OK 里面我都请客的，谁进在我们在那个园外面包起来一个园嘛，小小的，然后谁出来的话，他们要跟我们出喝东西，我们都免费给他。大家都知道是师父生日，他传下去的那个司机传的，那个司机跟那边的那个卡拉 OK 讲嘛，然后那个卡拉 OK 都讲给大家听的，所以大家都跑出来，哇，好几百个的，全部那个卡拉 OK 都跑出来，都跟师父喝东西，然后每个人都来敬这边敬那边，然后敬手敬脚，什么都生日快乐，什么哇，好热闹，我都不认识任何灵魂了，不过他们都认识我这样。哦，好开心啊，大家都来开心，就那个女孩子也来，也敬我两块在这里。
然后也就是说生日快乐，我也给他亲了，我也抱他，那大家都这样，法国人是这样子，那就很亲切啊。不认识你没关系，如果你接受他，他就来抱你敬你，然后我就祝贺你了。OK， 我就抱他也亲他，跟他做一样，跟法国一样啊，法国人的风俗一样。那个司机呼跟去，他在旁边说：“这个人这么来这里，他敢啊，还跑到这边敬你。”我说他敬你，他敬我又不是敬你，你敬什么？他说这个不是他要来的地方。我说就是今天是我包的啊，啊，这是我生日，不是你的生日，我请谁都可以啊。哦，他还不服气啊，他不孝气。我说现在不要吵了啊，他现在是我的客人啊。他跟大家一样啊，我对他很好，他不烦我，他会那我不觉得烦呐、啊。你为什么觉得烦呢？今天是我所谓的生日，我不烦，你为什么烦呢、啊？啊，他敬我，跟我讲话，又不是敬你，又不是跟你讲话，你别烦，他就不敢讲了。不过他脸很肿啊，他又跑到那个角落别的地方去，又碰到另外一个又不好的。我在那天运气不好，然后他就不怎么很快乐了啊。他觉得对我不好意思，他出来的时候跟我讲，那对不起我，因为这种人呐，啊来啊破坏什么气氛这边。我说不会啊，不会啊，为什么他们破坏我的气氛呢？我不会觉得这样子，我觉得他们两个很好啊，他们很好，又来跟我祝贺啊，又很善良啊，跟我跳舞。他说啊，还要跟我跳，还要跟你跳舞。Oh my god！ 我说会啊会啊，他还教我怎么跳哎。他说是啊是啊，那个人就是专业，专门跳那种舞。他在那边骂死。我说怎么样呢？他说他是专门那个跳那个什么，贫穷小姐那个舞嘛，知道吗？啊，我说那个是他的。我就跟他说那个是他的工作啊，啊，也许他找不到别的工作，那有什么关系啊？哦，他这种人啊，怎么会能够来这里，然后跟你在一起什么什么？我就说哎呀不要讲啦，我觉得他这个女孩子很好啊。他说好，好什么好，好在哪里？我说他好在心里面啊，你没有感觉啊，因为你没有跟他讲话。我在那边晚上啊跟他讲话，有时候几分钟半个小时，我们坐那边喝酒吃喝东西然后讲话，我觉得她非常好的一个女孩子啊。你为什么都看她外表不看里面？她就不讲话。然后她说哇，不过她这种工作啊，她这种生活啊，她这种那种风度给人家受不了，给人家不好的印象，她好低级什么什么，骗人什么的。她说我问她，她有没有骗过你？他说没有，我哪有给他机会。啊，他这样讲。然后我就跟他说，那他既然还没骗你，你为什么骂他？然后他就在那边肿起来了，不喜欢就对了。我跟他说，我是很了解你的理想啊，你的立场，我很了解你的高雅的那种道德的那种看法，我很了解，我很赞同。不过我觉得这个女孩子很好，她心里面很好，也许情况逼她做这种工作，而且即使这种工作对你很肮脏啊，不过对我来讲啊，她是还是蛮坦白的，还蛮很单纯的一个人。很多人啊，在很高级的地位，那个在社会里面，在政府里面，在政治界里面呢、啊，比他高级多了啊！外面看起来很豪华、很高雅、很那个什么气派啊。不过没有比他坦白啊。这个女孩子，她也许环境变，她工作为了赚钱，为了生存，或是为了也许为了要照顾她的父母，或是她的儿女什么亲戚朋友什么，你不知道她情况啊，并非她做这种工作就是她不好呢。而且他是坦白的，他工作是这样子，他去哪里就代表他的工作啊，那他我觉得他那个女孩子很坦白啊，事实上是真的这样，我不是为了讲好话，他在师傅旁边呢、啊、讲话是很单纯啊，又很黏，
没认识多久就黏死了，所以他越黏那个设计越生气，他只认为他能黏而已，那个女孩子就不值得黏师傅的，所以我跟他讲，在我眼睛里面你们两个一样啊。我说我很对不起你，不过我是看人看里面，我不看外面，所以你看，你跟我说，从来没有人一个客户对你这么好，请你到客厅里面，然后亲自给你东西吃，叫你等，然后给你东西喝，给你东西吃，然后跟你聊天，做跟你一样的桌子，然后去跟你吃饭一样，去哪里都带你一样的地方。 就因为我看你里面，我不看你那个座位置，那你要我看那个女孩子，差别吗？那这样子的话，我跟别人有什么不同？那你还要怪别人，然后你自己也要这样分别，那社会还有怎么好的呢？他就有一点了解，<笑>他有一点了解，不过还是不消气。<笑> 我说没关系，你慢慢会了解，因为你现在很年轻啊，我年轻的时候也许也是这样子，也许还比你糟糕啊。我觉得你现在二十二、二十三岁，比我那个时候，我年那个一样的年纪的时候还聪明多了，还成熟多了。我那个很年轻的时候没有像你现在那么聪明，不过我们年轻的人都有很高的理想啊，那个标准啊，要求啊，非常非常超越的，所以很难谅解别人啊。我跟他说，像我越来越老了，我就会越谅解了。以后以前呢，我不会，也许我不会那么谅解。我现在你以后也是一样，你长老了，长大了，你会越来，你看法不一样啊，你就了解我今天讲什么的。他说好好，他知道了。<笑>对对，因为我认为有一些在监狱的人呢，比那个高级的社会人员呢，社会的那个高级人物还要坦白的。 听懂不懂？他们是冲动啊，他们是很忠直这样子做了啊，没有用什么苗去伤害什么人。比方说讲，有一些啦，不是全部都这样，有一些当然神经比较不正常，做事不了解自己做什么，对社会国家很危险，对那些人的话，当然是要保留他们在一个安全的地方，免得伤害很多人。不过。 很多那个所谓的监狱的里面的人，他们是有心的、有水啊，跟我们一模一样，有感情，要有智慧，有很大的理想，有时候想帮助啊，结果掉到那种有时候陷阱啊，然后没办法出来。我告诉你们过那个在印度一个强盗的故事啊，有啊，我在宜兰的监狱的时候讲的，记得吗？ 不记得，记得哈，OK，没关系，再找，这个好久以前了，大概六七八年前了，我就去那个宜兰监狱看犯人的时候，看他们里面的兄弟的时候，就讲，讲为了要鼓励他们的，要让他们了解，师傅了解他们，有很多人都被情光毙，我也受不了。 太直了，我是太坦白了，就被射进去那种情况。对，因为这样子才顺便讲那个妇女的哈，那个所谓的妓女的故事。我不知道他做什么，不过那个实际意思是这样子啦，也就是说他就是那种妇女，我说他坦白啊，他赚他的钱啊，社会有需要他，他才这样做。如果没人需要他，怎么做呢？比方说这样子。 而且有一些里面也是很好，有一些当然不好，不过多数不好的人都是情况闭起来的，好了，顺便这样告诉你们网友世界的故事。<笑> OK， 现在给大家去吃饭了，谢谢你们有听，下个礼拜见 ，OK。 还有讲过了，外国人留。
多久没关系，主要签证 OK， 嗯，然后中国人要留的话也 OK， 只要你们家人盖章，签证 OK 也 OK， 嗯，记得哈，如果有小孩子，早日回家照顾他们，讲过了哈 ，OK， 好啦，再见。今天晚上我们自己自动打坐，别等师父啊！我今天晚上有事，嗯，我照顾这边的常住的人，我们有一些事情要做，所以你们自己打坐 ，OK？ 我下来就下来，不下来就不下来，不要在那边等，给我压力，听懂吗？随时都这样子，你们自己做自己工作，打坐，师父有空我就下来了，不要等我哈，啊，因为有时候我事情不一样，啊，事情不一样，好了，懂了哈，啊，再见。我下午已经绕场了，这次不绕了，我上去了。OK， 祝大家快乐，啊。Felices televidentes, apreciamos su compañía para el episodio de hoy titulado El secreto de las pirámides, parte 2 de 2, en Entre la maestra y los discípulos. Por favor, sigan sintonizados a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para más programación positiva. A continuación viene Del Evangelio de los Toltecas, Las reliquias invocación a la Madre Tierra, el libro y el puente. En palabras de sabiduría. Que ustedes y sus seres amados disfruten amor, paz y tranquilidad siempre. May you and your loved ones and your love, peace and tranquility always. For more detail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BMD. Nobel laureates were ethical vegetarians. Their dedicated pursuits of the mind were grounded in well-developed principles, strong personal philosophies which acknowledged the sentience of animals and the importance of making sustainable choices as a society. It's much more efficient and energy efficient to have a vegetarian lifestyle. I personally have been a vegetarian all my life, and I don't see any reason to change. As long as people will shed the blood of innocent creatures, there can be no peace, no liberty, no harmony between people. Slaughter and justice cannot dwell together. Isaac Bashevis Singer, 1978 Nobel Laureate for Literature, vegetarian. Until he extends the circle of his compassion to all living things, man will not himself find peace. Albert Schweitzer, 1952 Nobel Laureate for Peace, vegetarian. Vegetarian food leaves a deep impression on our nature. If the whole world adopts vegetarianism, it can change the destiny of humankind.
Albert Einstein, 1921 Nobel Laureate for Physics, vegetarian. Be veg, go green to save the planet.